英雄们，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当消防队的安检人员无预警敲开一间公司的大门，要求检查消防设备时，老板常常会双手一摊说，设备当初建商都装好啦，我怎么知道他现在会不会响？这时候，如果你是那位安检人员，或者你是这家公司聘请的消防设备士，你该怎么回答？英雄们常问，我家不住在商业大楼，也要装警报器吗？依照消防法第6条，这不是选配，而是标配。一个几百元的助警器，能换全家人的命。大家好，欢迎回到消防设备士100天冲刺计划的第6集。前几集我们搞懂了火灾学的物理现象，今天我们要正式回到法规的核心战场。在消防法中，第6条被称为消防安全设备的帝王条款，它明确界定了官与民，也就是消防机关与场所管理权人之间的权利与义务。今天这集我们要带你拿下的不只是选择题的高频考点，更是你未来考取证照、职业赚钱的最重要法源依据。准备好你的法规课本，我们马上开始。管理权人的首要任务，不只要生，还要会养。首先，我们要来探讨消防法第6条第1项，这也是整部消防法对一般民众最重要的规范。法规明定，各类场所之管理权人对其实际支配管理之场所，应设置并维护其消防安全设备。这句话看起来很简单，但考点就在这4个字：设置并维护。在考场上，这是一个绝对不能错的必考重点。设置与维护的法律责任100%归属于管理权人。所谓管理权人，就是对这个场所有实际支配权的人。如果是公司，那就是负责人。很多老板以为花钱把消防设备设置好，拿到使用执照就没事了。错了，设备就像车子一样，会老化、会生锈、会故障，所以法律强制规定你必须维护。如果火灾发生时，警报器没响，洒水头没水，导致人员伤亡，法官第一个找的就是管理权人算账。另外，选择题也很爱考这些场所的分类，以及消防设备到底该怎么设置，标准是谁定的？答案是中央主管机关，也就是内政部。全国的标准必须统一，不能让各县市自己乱喊价。既然法律规定人民要设置和维护设备，那官方总得来查验吧。这就来到了消防法第6条第2项，消防机关得依各类场所之危险程度，分类列管检查及复查。什么叫依危险程度？举例来说， KTV、电影院、大卖场这种人潮拥挤的甲类场所，危险程度极高，消防队可能每半年就会来严格大检查一次。而一般的办公室，危险程度较低，检查频率就会拉长。英雄们，请特别注意，这条法规就是你们未来职业的黄金关键，因为消防队有权利随时来检查，而管理权人老板们通常不懂消防设备，他们非常害怕检查不合格被开罚单，甚至被勒令停业。这时候，他们就需要聘请领有国家证照的您，也就是未来的消防设备士，来帮他们落实日常的维护与检修申报。只要你帮老板把设备顾好，他们就能从容面对消防队的列管检查。这就是这张证照最核心的价值所在。不过，时代在进步，建筑科技日新月异。如果今天有一栋造型非常奇特的超大型巨蛋体育馆，传统的洒水头根本装不上去，或者喷不到水，该怎么办？消防法第6条第3项给了我们一个弹性空间。如果场所因为用途或构造特殊，或者引进了最新科技，使用了同等以上效能的新技术、工法或设备，是可以不用死守旧法规的。但前提是你必须减负具体的科学证明，经过实验数据佐证，并且经过中央主管机关核准，也就是内政部的消防技术审议委员会点头，才能豁免原有的设置标准。接下来进入今天第2个必考重点，也是近年来消防署大力推动、考试命中率极高的条文——消防法第6条第4、5项，住宅用火灾警报器的强制规定。我们常简称它助警器。法规规定，只要是不属于法定映射系统式火警自动警报设备的旅馆、老人福利机构以及住宅场所，其管理权人也应设置助警器并维护之。这段话是什么意思？在大型商业大楼里，会有非常复杂的系统式警报设备，包含探测器、受信总机、地区警铃，一烧起来，整栋大楼都会响。但是，一般的5层楼老公寓、小型的民宿，或是巷弄里的小型安养机构，因为规模不到，
法律没有强制他们花几十万装那套复杂的系统式设备，可是这些地方发生火灾就不危险吗？反而更危险，尤其在深夜，人们在睡梦中嗅觉是迟钝的，吸入浓烟只会让你睡得更沉，最后在梦中窒息死亡。因此，法规强制补强，既然你不用装复杂的系统式设备，那你就必须在天花板上装设这种装电池就能运作、独立发出巨大声响的住宅用火灾警报器。这是为了在火灾初期，透过高分贝的警报声响，强行把住户从睡梦中叫醒逃生。这是降低住宅火灾死亡率最直接、最便宜也最有效的手段。最后，我们来看看，如果管理权人想要当钉子户，遇到主管机关消防局的人员来检查时，故意锁门不给进，或是态度恶劣规避、妨碍、拒绝检查，会有什么下场？千万不要以身试法。这就带出了我们今天的第3个必考重点。依照消防法第35到1条第2项的重罚规定，如果规避、妨碍或拒绝主管机关人员进入场所检查，可处管理权人或行为人新台币2万元以上10万元以下罚款。英雄们，法规里的罚款数字千百种，但这个2万到10万的区间，在选择题里是标准的高频数字。考官非常喜欢把2万改成1万，或者把10万改成30万来混淆你。请你在笔记本上大大的写下拒绝检查2万起跳10万封顶，多念几次，让这个数字成为你的直觉反应。刚刚的法规重点大家都吸收了吗？现在让我们进入实战测验环节，请在听到题目后3秒钟内大声说出你的答案。第一题，依据消防法规定，对实际支配管理之场所负有设置并维护消防安全设备首要责任的人称为什么？解答：管理权人。不管是设置还是维护，法律责任全都在他身上。第二题，住宅用火灾警报器、住警器主要是针对哪一种场所的强制补强措施？解答：非属映射系统式火警自动警报设备的场所，如一般住宅、小型旅馆、老人机构，利用独立警报声响来唤醒睡梦中的人。第三题，若场所负责人规避、妨碍或拒绝消防主管机关人员进入场所执行检查，依法可处多少金额的罚款？解答：新台币2万元以上10万元以下。这个罚款区间是选择题的超级常客，绝对不能忘记。英雄们，今天这集我们深入剖析了消防法的帝王条款，帮大家最后总复习。记住，设置与维护是管理权人的天职，消防机关依危险程度来列管检查，特殊设备必须证明有同等以上效能，住警器是针对非系统式场所的保命标配，而拒绝检查的代价就是2万到10万的重罚。掌握这些核心观念，消防法总则的分数就已经稳稳放进你的口袋里了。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下一集也就是第7集，我们将要进入消防法中另一个极其繁琐但也极其重要的实务考点——防火管理制度，看看除了设备之外，谁来负责指挥这栋大楼的软体安全。如果你觉得这集对你突破法规盲点有帮助，请帮我按赞、订阅，并在底下留言，祝警器保命，拒检罚10万，当做你的今日打卡。我们是消防设备室，100天冲刺，明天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See you。